姐妹们，我又买菜做饭喽！快来看一下，我今天又给家里人安排了哪些简单又好吃的家常菜。今天又是有荤有素的搭配，孩子们都很爱吃。出门买菜喽，又来赶早上7点半的早市了。先到路边这个水厂来看一下，这个汪刺鱼是20块一斤，买了5条，称了一下是23块。已经让老板在帮我处理了，看他们处理一下好简单呀，回家做一个酸辣味的吧。这2天这边的菜场在修弱，但人还是好多，一点没受影响。不知不觉又逛到这家猪肉店了。老板跟我说：“美女，你又来了，今天要点什么？”我找了半天都没发现有五花肉，老板跟我说这么漂亮的五花肉你都没看见，20块一斤买了31块。荤菜已经买完了，再到路边来看一下蔬菜，手里拿着这个番茄，老板娘跟我说就是样子有点难看，但价格便宜，4块一斤，买了3块6。他们家的土豆也是挺便宜的，2块一斤，要了2块7。到家，菜先拿出来。今天没有买绿色的蔬菜。马甲穿上，安排晚饭，已经4点多了，小孩接回来了。这个马甲还是去年的。再把围裙穿上。这2天晚上还是有点冷的，早上和晚上还是有点冷。先把这块五花肉拿出来给它洗一下。看一下我今天买的五花肉确实还不错，是3层的五花肉，我洗的时候都感觉很开心。洗干净后再来给它切小块的。今天来做一个我们诸暨美食，你们猜一下是什么？2种米换着吃，今天晚上吃糙米饭，剪一个小口子就可以了。它这个都是真空包装的。糙米饭偶尔吃一下还是挺不错的，像我妈呢就是小糖人，我有的时候觉得她米饭都吃的有点多了，水多加一点啊，水是米的2倍，煮40分钟。再来拆一包绍兴梅干菜，它这个配料表也是很干净，里面只有雪里红、毛笋和食用盐。绍兴离我们诸暨是很近的，所以这个也是我们本地的特产，用开水来给它泡发一下就可以了，泡个10分钟。锅里加油，先来炒一下五花肉。我锅里就加了一点点油啊，油热了以后就把猪肉放下来给它翻炒一下，一定要给它多炒一会儿，炒干里面的水分，再来一点姜蒜。喜欢吃辣的这个时候可以加一点干辣椒下来，然后再把梅干菜和笋干全部加下来给它一起翻炒一下。这个时候梅干菜和笋干都吸满了油啊，然后调味来一点生抽、老抽、盐，在盐的锅边来一点点料酒，继续来给它翻炒一下。炒上色以后可以来一点点白糖，不喜欢甜口的可以不加。看一下现在炒出来的样子啊，真的可香可香了，而且油光亮亮的。先给它盛到碗里来，这个还需要再加工一下，就是放到高压锅里来给它压一下。压完以后不仅里面的食材都熟了，而且互相都吸满了对方的鲜味。用高压锅真的很快啊，上气以后压10分钟就可以了。看看这里面的菜真的是油光亮亮的，给它翻拌一下，这样上面的食材也会吸到下面的汤汁。来看一下这个五花肉啊，它真的是短短的，入口即化的那种。我看很多姐妹都很好奇我这个不锈钢碗是怎么拿出来的，就是这样拿出来的啊。再来看一下下面啊，它还是很烫很烫的。最后撒上葱花就可以上桌了。锅里加油，来做汪刺鱼。油热以后把处理好的汪刺鱼倒下来煎啊，这个我们这边的叫法有好多种，有的人叫昂刺鱼，有的人叫汪刺鱼。铁锅用好了是真的一点都不会粘，哪怕不撒盐也不会粘啊。然后再来一点姜蒜和青红辣椒，沿着锅边再来一圈米酒，调味加生抽、老抽、盐、白糖，沿着锅边再来一圈米醋，加一点开水下来啊，盖上盖子给它煮个3分钟。开盖后再来一点青红辣椒和葱段，最后再少许来一点点味精就可以了，不吃的也可以不加啊。然后再轻轻的给它翻拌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哇，这个颜色一看就超下饭的。酸酸辣辣的汪刺鱼好了，出锅。就这道菜啊，我一点都不吹牛。我们吃完了鱼以后，那个汤我妈都不舍得倒掉，她说明天早上可以拿来吃稀饭用的，真的绝了绝了！你们一定要来试试。我先来把土豆给它切一下啊，这个土豆来烧干锅土豆的，一定要给它切厚一点，然后用冷水泡一下啊。炒土豆会粘锅，在我这里是不可能的啊。空锅先给它烧到冒烟了，再来加油，然后立马把土豆加下来，再来给它翻炒一下。你们看一下，我这个锅真的是很丝滑很丝滑的，一点都不会粘锅。土豆加完了以后，给它多翻炒一下，炒到微焦的感觉，再来给它盛出来备用。锅里留底油，再把五花肉加下来给它翻炒一下，可以来一点蒜末和干辣椒，我们家吃的还是这款干锅酱，来个1勺就可以了。给它炒出红油以后，再把土豆加下来，继续来给它翻炒一下，炒上色以后调味来一点生抽、盐、味精，再来一点青红辣椒和洋葱，继续给它炒香就可以出锅咯。这个做法真的巨香的。干锅土豆好了，出锅。喜欢吃干锅土豆的姐妹赶紧按照我这个方法来试试看啊，我可以说它真的不会输给外面店里卖的。现在来做一个番茄丸子鸡蛋汤，番茄给它炒出沙啊，加点盐的话是很快出沙的。出沙以后再来加刚烧好的开水，调味就是来一点盐、生抽、味精。我们家吃的是这款小丸子啊，它的配料表也是很干净的。丸子全部加下来以后，给它煮的浮起来，然后再用红薯淀粉来给它勾个芡，再淋上鸡蛋液，给它轻轻的翻拌一下，煮开以后再撒上一把葱花就可以出锅喽。这道菜的口感它就是咸口的啊，鲜中带糯叽叽的感觉，真的很美妙。最后还炒了个小青菜。开饭喽，开饭喽，弟弟。好了，全部过来吧。
这样一桌菜放在桌上，光头爸爸下班看到了都想吃。来看一下我今天煮的糙米饭，看看，我看着还是挺成功的。饭不是这样子的。今天又是那个糙米饭呀。过来看。我不要吃。那 Q 给他奶奶。我不要吃的。这奶奶给我吧。傻瓜你这来，坐下来，先坐下来，挡住妈妈了已经。我不要。那你试一下这个小丸子，你就知道它有多好吃。好香。哦，你就喜欢吃这个肥肉啊？好吃吗？哎呦，真棒！哟，掉下去了，做好呢。表白了。你为什么哭？采访一下，为什么哭？